凡人修仙传，陈巧欠结局一改，丽化缘多半会被云雾老魔击杀。陈巧欠结局一改。本来按照原著小说来说，陈巧欠在月皇宫之战后是和韩立有一场同游白菊山的戏份，动漫里我还看到了菊花，不过是在皇宫之中。我本以为韩立会在这里和陈巧欠来一段经典的告白和婉拒情节，结果事实证明我想多了。在月皇宫之战结束后，韩立并没有和陈巧欠发生什么，两人之间也没有什么告白和婉拒的戏码，而这就让很多原著党不理解了，因为后面的剧情实在太紧凑了。随着魔道六宗大举进攻，金谷原沦陷，灵兽山叛变，月国七派只剩下了六派，或者会更少，韩立也从此踏上了逃亡之路。那么既然逃跑还来不及，怎么可能会有心思去见陈巧欠呢？这样来看，很明显陈巧欠的结局被改了。按照原著来说，是陈巧欠在白菊山和韩立告白，还说了有一个世家子弟要娶她进门，不过陈巧欠的真实想法是希望韩立娶她。可惜韩立已经有南宫婉了，在经过几番思考之后选择婉拒，在这之后两人再也没有见过。动漫里很明显对陈巧欠的结局做了改动，在我个人看来，应该是陈巧欠托人捎信让韩立去白菊山和自己相会，结果韩立一心逃跑，而且还被人一直追杀，导致陈巧欠去了白菊山一直等韩立，但是始终没有见到韩立。见不到韩立，陈巧欠就一直不死心，就这样一直在白菊山等待韩立到来的那一天，可惜到死也没有等到。直到多年以后，韩立从乱星海回归，才知道了陈巧欠的死讯，可看两人虽然有情，但是终究有缘无分。丽化缘多半会被云雾老魔击杀，然后就是韩立的师父李化缘了，这位也是一个结局不算好的人。原著之中是韩立被判黄风谷之后去了乱星海，等到回来的时候，这位师尊早已经在和木兰草原的人争斗的过程中被杀了。韩立除了叹息之外并没有什么表示，也没有想过要为这位师尊报仇。动漫里官方可能觉得原著里李化缘的死法没有什么意义，于是就给改了一下。现在很有可能改成了李化缘一心失恋红拂师姐，不过红拂师姐却因为当年和云露老魔的事而放不下。现如今魔道六宗大举进攻，连云露老魔都来了，以他元婴中期的修为，越国七派之中还真没有人是他的对手。而且云露老魔此番前来金谷园，自然对红拂很上心，想要和红拂再次相见。红拂和李化缘两人又因为宗门命令无法离开金谷园，那么最后肯定会和云老魔撞在一起，最后可能红拂没事，毕竟云老魔和红拂是夫妻关系，还生了一个女儿。丽化缘就不一样了，因为她喜欢红拂，还一直保护红拂，更是越国七派中黄风谷的人，加上她还不投降，云露老魔可能会违反元婴修士不出手的规定出手击杀，
那么本次就先说到这里，大家对此怎么看呢？欢迎讨论和留言。你喜欢这个视频吗？希望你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，立刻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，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，订阅我。再见。